各位业界先进，大家好。那我是智慧机械科技中心梁硕恒。那我们这个单位呢，主要面向的是智慧机械、智慧制造，特别是工具机。那我们在工具机产业耕耘多年哦，现在整个产业的样貌其实跟一开始很不一样哦。现在谈的是制造、制程。那再来就是这几年大家都天天都听到工业4.0哦，其实这个趋势一直在进行哦，只是前几年我们专注的工业4.0比较像是制程的优化、效率的提升。那现在有了 AI，有了更先进的通讯，不管是5G、6G 或者是低轨道卫星，然后再加上碳足迹、碳排放或是近零碳排的这个趋势哦，也慢慢会变成法规，甚至你在海外销售的一种贸易障碍。所以我们在智慧制造，在制程的优化方面，我们必须把能源消耗、把各种排放、碳足迹给考虑在内。这是最近这一阵子智慧制造技术的一个发展趋势有一个比较大的不同。那整体来看，如果我们搜寻一下，在网络上搜寻一下这个智慧制造的产值的预估，然后市场份额的预估，你会看到大部分都是上涨的。上涨不是因为你要卖更多的设备、卖更多的产品，上涨是因为各种的软体需求、软需求、远距协同、虚拟实境或者是诊断监控、模拟这些需求。那这些技术呢，其实统整来说就是可以用数位双生这个名词来代表。这个名词当然最近很热门啊，但是在各领域有各种不同的实作方式，甚至它的解释方法。那基本上就是这个画面上这3块数位双生本质上是一个软体，但是它必须跟真实系统互动、同动或者是同步，靠的是通讯，靠的是数据，把这3个东西串在一起，它就可以互相影响你在数位双生里面做了什么改变，真实系统会跟着改变；在真实系统做了什么改变，数位双生你会看到对应的改变，大概是这样的技术。那如果投射在工具机这个产业我们的工具机过去几年我们发展了很多很多从制程到设备到产线的各种各样的数位双生，但是这些东西都是独立运作它必须要有很专业的人来操作它、使用它，你才能得到一个整体上一个很好的优化的结果或者是设计的结果。但是现在我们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制程的要求非常多，尤其是刚刚讲到，你现在不只是优化制程效率，你还要优化能耗所以我们希望可以把很多个数位双生凑在一起使用，有点像是鸡尾酒疗法你比如说以这个画面上，我们有一个模拟器数位双生，它是专门针对切削模拟的，切削机构运动学的。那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数位双生再搭进来，它是专门计算能耗的，能耗预估的。这两个东西搭配起来呢，我们就让使用者有一个选择的机会，就是我今天这个订单我是要针对效率来优化呢，还是针对能耗来优化？这两个东西有时候会互相冲突，但是因为有这样的机制我们就可以在中间取得一个平衡点一个是人为的选择权重平衡点，或者是未来像左下角这里，我们慢慢会加入更多的数位双生，那你就可以变成一个更复杂的一种优化体系，而且他们是互相协作的，透过我们定义好的通讯界面跟平台是可以互相协作的，达到多目标优化的目的。那另外一个就是数位双生除了彼此之间的协作，还可以跟人互动但跟人互动当然不一定是在实体场域它是在一个虚拟的环境这个就是我们讲的沉浸式互动如果你把数位双生跟它运算的结果放到一个虚拟的环境，比如说工厂的机器有问题，你不用把人通通叫到现场去诊断，你只要把机器的数位双生放到一个虚拟工厂、虚拟的测试环境，然后把人也叫到这个虚拟环境里面，大家就可以在里面讨论，看到数据，然后看到一些你直接看操作面板所看不到的一些分析的结果这样子可以加速讨论，而且设备在远方，你不用派人过去，节省了差旅费跟差旅时间这个无形中不只是节省成本其实它也是碳足迹的一种节省所以我们的大方向就是数位双生我们开发很久了，但是我们想要把这些东西都放到虚拟场景未来的人跟人就在这个虚拟环境里面互动反馈去协作其实如果你用电脑游戏的概念来看这张图，
就很合理啊，因为这里面的开发工具其实跟电竞产业是差不多的，我们使用的工具都是电竞产业所使用的工具。比如说这个画面现在它这里面就已经包含了数位双生的各种元素它有实体机台，有数据采集左上角这个是数据，右下角这个是感测数据，然后它的运动。这台机器在台中，这支 APP 跑的时候在台北。所以你看到这个管制界限，操作员就知道现在加工是 NG 还 OK， 只要不超过管制界限，我就继续做；只要超过管制界限，我就停下来找人来帮忙。那找人来帮忙找谁呢？比如说你有远端的专家，你可以把这个数据都投射上来。像我现在戴着这个沉浸式的眼镜，我可以看到机台里面，我可以走到机台的里面去看，而且上面有那个点点的分布那个就是前一道制程的加工误差所以你可以把你不只看到 3D 模型，你可以把一些数据分析的结果再叠贴上去虚的跟实的叠在一起去看。这种分析方式会比你打电话或者是开视讯会议来的更有效率，因为这个东西你在真实世界你是不容易看到像这样子的讨论就是更全方位更深入的互动讨论。那或者是一个专家解决不了，我们还可以找1个以上的这影片有点长，我先跳过。我们可以把不同身份、不同技术背景的人叫到虚拟工厂里面来这个不同身份、不同背景的人，他可以带出不同的数据看板、不同的权限、不同的分析结果。生管的人呢，他可以看生管报表设备专家他可以看感测分析的结果，设备操作员呢，他就是看机台的资讯就是看到这个过去运转的数据是怎么样，大家一起在虚拟的环境里面来讨论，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解决你的设备卖到海外，或者是产线在海外因为故障导致的这个停机产线的问题这些都是衍生出来的成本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在开发这样的一个技术，当然它并不是一个纯粹的3D 的展示这里面重点是我们把很多运算的结果，把很多数位双生的东西放到环境里面，让这种工程的讨论可以更有效率。好，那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